所以我哥哥呢，就是应该是长期抽烟的，长期抽烟，所以就会一直咳嗽嘛。咳嗽很久了嘛？对对对，所以就一咳就好像有几个月或者是几年了？应该是很多年了的。是算好像 chronic 我们讲的就是普通啦，你听到他咳嗽就不是讲要去买咳嗽药的啦，就是叫他少习惯了啦。对，习惯了的，然后他就查了就会指一下。指一下。对。但是比较少听到他。比较少听到他的。没有吃饭他也一直咳嘛，长期都会一直咳嘛。OK。然后烟又不能戒，所以就用这个清药膏比较舒服了，比较好了。